水性不怎么样。
Acabo rias.喝了这么多水，保持呼吸，记住，只要不断气，就不会死。什么鬼东西？这会让东西故意折腾我的吧？等我恢复了，看要怎么收拾你。做人要有理由，无名行云，可不是什么混账。 恢复了一些体力，不错。不行，体内还是空空如也。哎，果然灵力是不可能恢复的那么快的。不过这样也好，灵界的人暂时无法探出我的气息，但依照灵尊的雷霆手段，找到我只是迟早的事。到时候。 我说还没有恢复灵力，疙瘩。谁稀罕？来吧。尴尬。放这儿吧。 快点儿！这人身上怎么有股淡淡的药香？唇色泛乌，眼下略有黑影，哼，短寿之相。原来是个病秧子。如此一来，这凡人虽看到我许多丑模样，但好在命短，待死后忘却所有，而我依旧是光鲜的碧苍，嘿嘿，绝不会有任何污点。 甚好，这毛，放肆！闻着还挺香，试试吧。这糕点好吃的不太正常啊，这么好吃。 居然敢俯视本王，在灵界，本王可是文臣怕武将敬，别的男人离本王三步就开始哆嗦了，他竟然敢俯视本王，哼，罢了，看在他做的吃食还不错的份上，放过他了。嗯，没了。
来，再搞一点，快点啊，麻溜的。今天就做了这么多，改天再给你做。放肆！竟然用这么点东西就打发了本王，你起码得多备一些吧。我该出门了，哥哥呢？把家看好了，我卖完身就回来。啊，卖身？这青天白日，堂堂八尺男儿，好手好脚的，没想到竟做这样的营生。哎呀，人心不古，虎狼之地，我得赶紧离开，以晦气。没有灵力，连个院子都翻不出去。这么笨还做贼，哼，东西还没偷到，先把自己玩死。让我来审审，你要偷什么？哦，原来不是贼，是个田螺姑娘。哼，她也配？哎呀，还挺勤快。这姑娘不错。我再也见不到行云哥，让我怎么活呀？看来这姑娘是喜欢那病样子，那我就不打扰了。这行云哥真是的，这么肥的鸡怎么还留着？他说我呢，那我给他做顿饭吃好了。他在说什么胡浪之词？吓死我了！真是，我再给你一拳，我真打过来一顿，那还了得？我又不傻，啊，搁谁谁不跑？咱俩这样，你别过来啊，咱俩聊会儿天，差不多得了啊。啊，哎，你别跑，啊，你说啊，这鸡，完了。时至今日，我方明白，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的悲哀。沈凌在此立誓，你给我老实点啊！今日若成一锅汤，他日必做厉鬼，杀上九重天，将那胡乱指婚的天君永不安宁。干嘛呢？行云哥，我今儿是来看看你。结果看到了这只肥肥的鸡，我跟你说啊，这鸡得赶紧炖了，要不就不好吃了。这鸡不能炖。你怎么才回来？啊，还好，还差一点就熟了。对不起啊，我就是想临走之前给你留个什么东西。明日我就要随爹去南下经商，可能就再也看不见你了。我平日里也没怎么见过你。不是的，我每天都能看见你，只是我都悄悄的。那真是太不巧，我好像一次都没有见过你。他怎么这么说话？确实一次都没有。你该不会是过来跟我要见行礼的吧？这病样子说话可真难听。这儿也没什么东西，如果你不嫌弃的话，这块布还是不错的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哎，这布不错呀。哎，你从外面帮我把门带一下。田螺姑娘错付了。哎。多好的姑娘，
就是笨了点，但心眼还是不错，怎么就喜欢上了这么一个做这种生意又不解风情的男人？你说做什么生意？这才卖完身回来，还能做什么？被你识破了。你在跟我说话？我跟谁说话，看不出来吗？你这病样子，莫不是我昏头听错了？你真的是在跟我说话吗？没错，我正是在与你说话。你竟然一直能听懂我的话，你在玩我吧？就是在玩你。还有啊，无名行云，你好好记住了。但是我卖身又怎么了？卖身怎么了？玩我怎么了？你这个家伙把良心都吃了吗？居然能这么淡定地说出这种话，你何方妖孽？我只不过就是卖卖身玩玩你，竟然成了如此罪大恶极的事。行，那下一次我不让你发觉就好。气死我了，早上还有菜呢。这人也太阴险了，我得赶紧离开这里，不然照这趋势下去非被玩死不可呀。吃饭了，真香啊！先干饭吧。回来。干嘛？莫爱我。走开。晒太阳是不是很舒服啊？这有什么好晒的？太阳不是天天有吗？
哥，我是来和你道别的，我还有些话想和你说。此时南下，定是遍野桃花。我非良人。哎，这个人真的是生性寡良。小桃此去，再无归期，从此我们人生不相逢。多保重。睡了一觉，这体力竟然恢复得这么快。在院中，难道天地灵气尤其充足吗？还是说，因为那冰娘子给的食物有玄机，好吃的糕点，贼香的烩饭？Come on!
漫过彼此相交的视线，呼吸缱绻，雨花一段线串联过尘缘，绕你我几遍。偶然四处地只因是与你相见，一眼万年是雨落流云渡风，碧水心泛起涟漪，不经意沉迷于俗世情梦，相伴朝夕如此刻相识无声，抵过千年似一世，唯与你才算作成全。每一回眸你在身边，像寂寞于眼中眷恋，难冷却再浮现不变。我累了，虽不知这行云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，但对现在的我来说，最坏的结果不过是被遁了。在行云这里，我好歹能吃点好的。没想到你竟然在这个路上等着我回家，放不负沦陷，你还挺有本事的啊，就这么点时间能把自己坚决如此了。只剩半执念不问期限，天地莫不解风情，似与尽与无止境，或离去谁孤等重拾归期，再盼朝夕。是与非似莫似幻，轻落红尘便一念成光，再多缠绵铸一生孑然，浮生梦话与你把酒相望，情爱恨命刻入骨的裂，辜负这一趟时间的缘，完整了心的空缺，在歌赋誓约，轻诉明珠孤余生的劫，断去连宿凛冽的界限，星辰烈焰，山河共剑，如初言。山河共剑，如初。